哔哩哔哩。只听窗外一阵电闪雷鸣，老妈飞快地跑到小智面前，急嚷着：“小智，快去把电视机插头给拔了！快快快！哎，您的跑速都快如闪电了，至于吗？”小智嘀咕着。相信很多小伙伴们小时候一定被老爸老妈使过这差事儿，而如今仿佛看不到这种现象了。难道说以前的蜜汁行为都是伪科学吗？要回答这个问题，那么首先就得了解闪电。大自然中一般存在两种闪电，普通雷和落地雷。普通雷对我们的生活影响不大，作妖范围仅限于天上，而落地雷则会产生巨大的高压电，不可不防。落地雷中通常又分为直击雷和感应雷。雷雨天外面树木被雷劈断的，就是被直击雷击中的现象。通常我们遇到的雷电事故大多属于这类雷，而感应雷则隐蔽的很多了。侵入的主要途径包括供电线、电话线、有线电视等。像不像那个网络用语“顺着网线来打你的现实版”呢？嘿嘿，不过可别笑，这可不是什么有趣的事儿。感应雷轻则造成电器的损坏，重则也会危害人身安全。让我们回到开头的话题，科学证明了老一辈的习惯还是很值得信服的。打雷确实可能会损坏电器，而百万伏电压甚至还能让电器过温燃烧，不拔插头的确隐患很大。可是我们应该也注意到了，如今遇到雷雨天，大家都会窝在家里看看电视、开电脑、打打游戏什么的，仿佛早已忘了这茬。正在看小智视频的你，是否正处在这个场景呢？别害怕，事实上，现在的家电抗雷效果已经很优秀了。我们小时候的电视大多是通过屋顶的天线杆接收信号的，打雷的时候，这根天线杆就易变成接雷器，将高压电顺着天线往家里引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而如今的电视和电脑的网络信号大都是通过光纤通信传播，除去入户用的皮线光缆有钢丝，像是猫用的光纤主要材料是二氧化硅，里面不含任何导电金属，实打实的绝缘体，所以雷电对它是不起任何作用的。同时，现在大多数电器都带有地线，也就是第三根的插头接触片。当遭遇到瞬间过压时，电压电阻会瞬间变零，将电网中过电压引入地下，比较安全。不过小智还得提一句，不排除如今还有家庭使用户外天线电视的，这个呢就得注意了。雷雨天安全起见，还是得拔插头哦。最后还要举例一个特例，空调，因为空调的外机是在室外的，那么雷雨天到底能不能使用空调呢？通常情况下是可以使用的，空调都是有地线设计的，不过前提是家中的电路线路有接地设计。即便如此，不怕一万就怕万一，小智还是建议大家雷雨天不要开空调哦，暴露在室外的空调外机有被直击雷击中的可能性，引雷入室。科技的进步也带给我们安全保障的升级，不过小伙伴们在生活中也要做到规范用电，安全第一哦。好啦，本期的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，要是喜欢我的视频可以关注一下我，顺便3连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